国民党历来关于九二共识一中各表的表述皆本于宪法，也因此我们主张以基于中华民国宪法的九二共识延续两岸互动，并寻求互动方式的与时俱进。当我回看历史，我认为国民党最重要的传统有两个，第一个是我们的核心价值，用最简单的四个字，就是中华民国。我这么说，不只是因为中国国民党是开国政党，更重要的是，国民党人透过制宪、修宪、行宪，在中华民国宪政体制中凝练的自由民主、人权保障、民族平等、民生经济原则以重视教育文化等理念价值，这些显入宪法的价值是当时亚洲最进步的政治想象，直到今天，也正是这套宪政体制的保障之下，台湾才得以发展出亚洲最自由、开放、平等而多元的社会。第二个传统，则是国民党在组织、策略、做法上的持续改革内省，不断的创新求变。我们总是要勇于改变，才能在变动时局当中捍卫那一些内心当中不变的价值。我们认为中华民国宪法既开创台湾民主自由，又连结两岸，提供两岸往来的法律根基，是稳定两岸关系的磐石。国民党历来关于九二共识一中各表的表述皆本于宪法，也因此我们主张以基于中华民国宪法的九二共识延续两岸互动，并寻求互动方式的与时俱进。我常说，中国国民党是在台湾唯一经历过战争的政党，我们最清楚战争的残酷。1996年台海危机时，我自己本身也正好在金门的2栖部队服役，我亲身体验过战争和平的一线之间。我们不畏战，但我们不忍见无辜牺牲，因为国民党应尽最大的努力阻止战争的再现。